女朋友又回奔驰了，出行时间不一样，所以没啥机会录视频。录了。我这个人比较社恐，一个人也不咋会说话，让朋友们久等了。太墨迹了。我太墨迹了。是的。但是很精巧，昨天上课了，10点睡了，我早点睡，我也会墨迹。不让你早点睡吗？我早点睡也还会墨迹啊！我本来这个人就墨迹，你管我什么时候睡啊？真的。来不及穿。不是，是因为我今天要把摩托车骑回来，然后还要我要拿着长裤还有我的板儿鞋去。哦。行，真烦，那就后天。我是8点15打卡，你不要忘记哦，不是8点打卡。还有，你说8点？我说的是8点15。哦。我什么时候上班你不知道吗？啊？是不是？忘记了有屋里打游戏了，连我上班时间都忘了。你昨天说的8点。说出来。我上8点的班儿，不是我8点15上班。我听不明白你的听一半。我们现在还有。你看前面这么堵啊！我们还有半个小时，15分钟。不走2环吗？对啊，15分钟。2环，那我们从下面开始走吧。这儿真的，这儿。我知道这边过去很堵。对。前面那边过去好一点。更堵，这里比2环比这里更堵。我骑车的时候都要避开，都走的非走车的。开始都头大。但是我们过了这个红绿灯，下一个红绿灯要好很多。我一想到昨天我刚坐到他的旁边，然后他就在打麻将，我说你叫上我一起，然后我赢了80，我就更开心了。这样子都输了多少钱啊？笑死！我赢钱，你开不开心？开心。我输钱。开心。给姐姐点个赞。跑得快，现在也跑得不太快。你就现在磨磨唧唧的走的。是的。我看今天2环不堵啊，但是来的方向有人撞车了，好像。没人不走，最左侧的。有太阳是吧？啊？最左侧是左转啊。这条道。那前面你看前面都这样了。你为什么不先走这条道呢？你他妈要连续变道3个啊！变一下怎么了？这么空？哦。这么脏。你看人家这样走那里，你就偏要走这里。等一下也要有太阳的呀。你看前面这些屌人，左边都堵死了，还要往前走。在干嘛？横在中间。他要左转啊。
还往前，人才，我靠！就喜欢去插队。同学，你看你们他们3个同学在动哎，都想抢跑，这不很好吗？这样就不会很堵。但他还是很慢啊。那雪铁龙，你想让他怎么样呢？哪有雪铁龙啊？取消的呀，这不就是雪铁龙吗？哦，这不铃木吗？你都给我说懵逼了，这不他妈不铃木吗？嫌他慢还不超他，前面哐哐上。右边有车，我怎么超啊？刚刚没车啊。你看到后视镜了吗？没有，你打灯他不会让你的吧？不会的。你看看，后面有车啊。经过拥堵路段，长度250米，预计通行时间2分钟。这里也堵了啊。前方红绿灯路口左转，拥堵，其余方向相对畅通。要被插了吗？哦，不会。所以雪铁龙的标是什么样子的来着？雪弟，雪铁龙的标是什么样子的？我在网上找到了一些雪铁。我老师把这个标和人家左边有4个中文字，看见没？雪铁龙不是？你看我就叫这个逼车给我按喇叭，快点！我慢死了。本来能过10个车，被他磨叽5个都过不了。是的。他和前车拉开了很大的距离。没想到没有。好像这个车本来就很慢的。
这再慢也不能这么慢嘛，开50啊，这里是开80的。我你看到后面没车，那玩手机好看。你看这边堵成这样，有车祸。告诉你一个好玩的消息，好不好？说。老头乐出房车了。正常，早就出了。我真的要笑死了。离谱，太离谱了。人这儿有，现在没有很多，说明我们还有一点早，等再晚一点，已经堵到这里了。差不多嘞，也到这儿了。对面才离谱，对面都堵到这个红绿灯来了。很正常，很正常，小场面不是大问题。堵车谁没遇到过？你看我们已经很好了，我们在最前方。我平时学在最后方。养一起的啊？你没有发现他们的我知道，很呆啊表。情，好搞笑。4只老虎不是不能养一起吗？可以的，从小开始养的。哦，又睡觉了吗？周三写的，我也不是周山这个人写的呢，而是周三写的呢。你看你这个人思想就有问题，还周三写新书，我为什么不周四写？周三有空。周四，人家周四就没空了。因为疯狂星期四。那周五呢？周五要回去了。真的是，周末呢？周末出去玩了。滚吧你！我们还有时间去买个早饭，吃什么呢？你把我放那儿，我去买几个煎饺。不想吃别的。放哪儿？门口啊？对，我们公司门口那里不是有卖饼的吗？前方红绿灯路口左转，拥堵，其余方向相对畅通。10多年来，我一直在唱歌给我。这谁唱的？这就是原版。是吗？对啊。哦，就是周三的。我一直在心里这个饥渴，这个色儿。
有点东西。但这个屁股真臭啊！我一直在寻找，个人审美，个人审没美，有找不要代表大到众，好不好？欣赏了。我还是我一想到昨天那个麦感，我就觉得真的好帅啊！真的他放到你面前，车头是挺好看的，我觉得他都还好，除了那个屁股后面设计的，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奇奇怪怪的，但我觉得还是可以接受的，我觉得挺帅的，真的挺帅。可惜他卖不动。没关系，那只是一时的问题，对不对？这不止一时，好几年了都。没关系，你去买？我不买。那你说个鬼？没有，我就是觉得他不应该。我就是觉得他还好吧。毕竟你也知道我这个人喜欢油车的。那是电车。又没有关系，不影响我对他的喜爱。但是我喜欢。他怎么一直靠过来？我一定要买啊！不很正常。吓人啊！赶紧操作。哦吼！什么鬼啊？这是啊！昨天下边我们回去那条道上，就这条路，然后有一个电瓶车逆行。逆行我见得多了，他停在弯道这里，我靠！逆行会比他更恐怖，吓死人了！太恐怖了！我感觉那个人昨天估计吓得腿都软了，因为我都吓一跳。谁啊？就我前面那辆车，我怎么知道是谁？逆行过来骑个电瓶车当个小亏，还不吓死？是高架上，我们高架试驾。这也是高架呀，这也是高架。对，我们高架试驾的时候吓死人了。大晚上哦，试驾的时候看到了。是晚上还是多危险？每天都会把歌给你唱，心爱的姑娘，你一定等着我，我骑车带你去环游世界。心爱的姑娘，你快来我身旁，我的肩膀就是你的依靠。被骗了。心爱的姑娘，干嘛？没有，发现你没有听到那个女的。对。这30多年来，我坚持在唱歌，唱歌给我的心上人听啊。我跟你讲，现在网管他们打我靠，这里都不铺路的。不知道，就很离谱。网管他们打卡都要把截图发到群里面。为什么？因为他们老迟到，这样很多人去监督他们，就不会迟到了。笑死！ Oh, I'll tell you all about it when I see you again. When I see you again. Damn, who knew? All the planes we flew, good things we've been through. That I'll be standing right here talking to you about another path. I know we love to hit the road and laugh, but something told me that it wouldn't last. Had to switch up, look at things different, see the bigger picture. Those were the days, hard work forever pays. Now I see you in a better place. How can we not talk about family when family's all that we got? Everything I went through, you were standing there by my side, and now you gon' be with me for the last ride. It's been a long day without you, my friend. And I'll tell you all about it when I see you again. I see you again. We've come a long way from where we began. You know we started. Oh, I'll tell you all about it when I see you again. Tell you. When I see you again. First you both go out your way and the vibe is feeling strong. It was small, turn to a friendship turn to a bond.
这里没有卖早饭的嘞。有啊。前面吗？上来这边了。不在这个路口摆了。肯定被赶过了呗，这里。没有，肯定是10万了，10万商量好的呗。让人去就到这儿吧。到站了，老板。他去路边买早饭了，咱们也得去上班了。就到这了，朋友们，下次见。